盘点婴儿服爆笑 bop。 小伙伴们，淫笑的婴儿服真的能笑死，看之前记得把加号点消失哦。一，婴儿服骑马，上马，天啦噜，我串魔了，看来小朋友真的不适合骑马。二，坐摩天轮，阿姨，我要坐摩天轮，准备坐咯。炸，有人。我的屁屁呢？第三个，骑旋转木马。什么？这下好了，身体都没了。最后这个，我要唱歌。哇塞，居然会自动升降。不过我怎么不拿话筒呢？你别笑。算了，去弹吉他吧。这怕不是弹肚皮吧？小伙伴们，你们还知道什么搞笑的吗？记得告诉小妖哦。